嗨，大家好。罗技所推出的无线滑鼠 MS Master 2S 呢，是我目前使用过最顺手的一只滑鼠。但是呢，在大拇指的地方，因为设计上的问题，所以有可能在一段频繁的使用时间之后，导致它的感应器上面的弹簧卡死，进而让你的滑鼠出现一种好像没办法操控，滑鼠好像坏掉的感觉。今天这部影片呢，就是来跟大家分享如何拆解 MS Master 2S 这只滑鼠，以及呢该如何排除刚刚所说的状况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那在准备拆这个滑鼠之前呢，我们先来做几个简单的自我测试。首先，我们先看一下电量的指示灯是否正常亮起，是否可以正常充电。再来点击看看滑鼠的左右键是否会有反应。最后呢，我们再尝试着切换123通道的连接功能是否正常。如果呢以上几项测试都是正常的，那我们就可以排除掉是因为电池、蓝牙跟左右键感应的问题，那么很有可能就是弹簧片卡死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解剖这只滑鼠吧。会用到的工具呢有 T5 梅花螺丝、锦1号的十字螺丝。那这个螺丝起子它是一个特殊的规格，所以呢可能要去五金行找一下，就是这样的螺丝起子。首先，我们先把底部的垫片慢慢的给它剥下来，记得要温柔一点，不然就会像我另一边一样把它撕破掉哦。上方2个是 T5 的梅花螺丝，下面4个是锦1号的十字螺丝。我们依序把螺丝给拆卸下来。接下来用打开大闸蟹的方式，慢慢的把壳给剥开来，记得也要慢慢的哦，因为中间有连着一条排线，不要把它拆下来哦。我们要转松的地方呢，就是绿色部位两端的黑色螺丝，只要轻轻的转松半圈到1圈左右就 OK 了。最后再依序把6个螺丝给锁回去，再把底部的垫片给贴回去。这样子呢，滑鼠就可以恢复到原先的正常状态咯。以上呢就是整个修复的过程，是不是真的非常简单？所以呢，如果你的 MS Master 2S 也有遇到类似像这样子鼠标延迟，或是整个呢滑鼠没有反应的话，赶快跟着今天的影片来把它修复一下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你喜欢今天分享的内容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